难度 5.4， 完成分 7.825， 成绩是 13.125 分。因为刚开始的开场串团身炫出了界，追加扣掉 0.1。 下面是谭思欣。540，就是间接连接了1080，这样 CE 0.2。 前手翻前720，它这个高举体的转体应该阵地上也会有一点问题。后区两周啊，自由操项目上区两周团两周都属于 D 组。选手在比赛过程当中编排的时候动作是不能重复的，像这种如果九百要是平时做的不是很成功的话，如果他是换团两周的话，同样也是 D 组，会不会好一点？因为他每一队员他比较熟悉的掌握的程度不一样，因为到结束要做团两周啊，要可能要比这个做九百结束要吃力，因为要考虑他的体力分配情况来选择一些动作。